30。很棒，但是可以再买个50台。看我的车架子多棒！你这要闭关1年了，已经没有机会了。看你要请我全部的费用吗？
生啊，阿片很好吃，是。哇，看手面什么？变成这样。感觉以前的白色不是这样。刚好一个车位。等下这样出来比较好出来。是我们唯一能寄托的。你才是跟她男朋友分手，好像都没出现过。上车啊！我是专业的人。人称草上飞，以后可以来这边保养。好累哦，我想睡觉了。你怎么知道我认识？我不是耍废，我是没钱人。你只要帮我付钱就有机会。那个没办法，我要靠你啊！我的人生就靠你了。这太饱了。哦哦，我马上闯红灯。我是守法的好公民。这是 MOT， 网路就是从这接过去。真的吗？我们那边有一个这个啊。他还有开。
长大也可以啊，其实长大根本没怎么样。好多车位啊，你可以停这边啊。加油！我最喜欢死老鼠，死老鼠是我的一生中的最爱。我想吃死老鼠，你怎么会骂人家？是有病啊！他们都不用帮我买，可能是昨天的吧，前天吧。你看可爱的小花。